一个德国人跑了200公里，加价100欧元，买到了全欧洲最后一台中国空调。这个事儿啊，听起来有点像段子，对吧？但是呢，在6月份的欧洲，每天都在发生。欧洲这波高温有多离谱呢？法国西部飙到了43度，突破了6月有史以来的最高纪录。巴黎户外测出了45度，地铁里啊像个移动的桑拿房。英国1000多所学校停课，西班牙南部更是干到了45度以上，全国气温创下了70年来的最高。35度以上的高温呢，覆盖了超过1亿欧洲人。本周就有几百人因为高温死亡，欧洲正在被烤熟，而救命法宝正是中国空调。更扎心的是啊，欧洲空调整体普及率只有大概20%，对比一下中国66%，美国90%。欧洲人以前呢觉得不需要空调啊，夏天嘛热几天就过去了，现在呢热几个月都过不去。而且啊，欧洲老建筑多，装传统空调呢要打孔，还要改外墙，单台安装费1500到2000欧元，安装费呢比空调还贵。说白了，欧洲人买得起也装不起呀。但是这个死局近年来呢被中国空调给破了。聪明的中国厂家推了一种移动分体式空调，免打孔，不破坏外立面啊，一根管子伸出去就能用，完美适配欧洲老建筑。一经上市就遭到全欧洲的疯抢，各大商场卖断货。有个德国人专门开发了一个库存追踪网站啊，帮网友囤货。那位跑了200公里买到最后一台空调的老哥，那就是在这个网站上刷到的。你说一个德国程序员他不写代码优化工厂，写代码帮人蹲中国空调。全世界最发达的欧洲靠中国移动空调续命，这不叫氪金叫什么？别的国家呢蹲显卡蹲球鞋，德国人在蹲中国空调。这样的事情啊，放在几年前你敢信吗？但这还只是消费者的疯抢，出口数字就更加的离谱。今年前5个月，中国对法国、荷兰、比利时的空调出口额直接翻倍，对西班牙、葡萄牙、德国2位数增长。中欧班列一趟一趟的往欧洲拉空调，广东顺德的工厂是全面加班啊！这个事儿说明了什么？说明中国工厂在拯救欧洲的夏天呐！欧洲人喊着脱钩，我们发货；欧洲人搞反补贴调查，我们加班生产。更搞笑的是啊，在几个月前，欧洲还在喊对华去风险啊，反补贴调查一个接一个。布鲁塞尔的官员们讨论着是怎么给中国商品加关税。现在呢？高温来了，全欧洲的消费者要用脚投票，谁管你什么去风险？45度的天儿，一台中国空调那就是命。所以说啊，你可以对中国商品加关税，但你不能给欧洲的夏天降温呐。中国空调在欧洲市场占有率已经是80%到90%了，便宜好用，免安装，到货快，你让欧洲消费者怎么拒绝呢？说到底，欧洲今天的处境就是一面镜子。整天琢磨怎么跟中国脱钩，结果关键时刻，老百姓发现家里最离不开的东西标签上全写着中国制造。是中国非要卖给欧洲吗？不是，欧洲非买不可。从被嫌弃的便宜货到高温下的救命稻草，这个转身中国制造走了几十年。45度的欧洲替我们证明了一件事儿，真正的竞争力一纸关税永远挡不住。